3。还没想要找客人的时候，照片来一下，贴图不要看了。哦呦！欢迎回到潮人开咖啦！这里是派崔克 Patrick，A.K.A 信义权志龙，艺术就是爆炸。今天要来突袭一下这些艺术家平常的穿搭，也要来看一下他们的艺术品味。Let's go！ 不冷哦？今天很冷，那你怎么穿那么少？因为想说穿好看一点。嘿，是不是知道会遇到我？不知道哎。主修什么？钢琴。拿手曲子是什么？真的，我以前学琴了，学6年。对，你讲出来我都知道了。巴哈吗？巴哈姆特吗？一个作曲家。我知道巴哈。好。OK。你曾经做过最不适合自己的风格是什么？陷阱妹吧。你有照片吗？陷阱妹应该是不会去海边哦。大衣逛店，这福和桥买的，只要10块钱。怎么可能有10块钱的裙子？真的啦，因为可能是墓园里面挖出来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它太大件，我们还用这个洗衣夹夹起来。你是哪里人？玻利维亚，南美洲。哇哦！为什么会来台湾？我爷爷之前是做大使馆。读什么科系？戏剧系。你最喜欢的动漫是什么？那个卡片的游戏王，我会模仿贝卡斯。游戏 boy， 换你出牌了。我是戏剧系的。那你是担任什么样的职位的？舞台技术指导。这是我们的毕业制作，时间是4月30号、5月1号、5月2号在台艺表演厅，票还没有卖完。耶！票刚刚是要给谁？外套是我男朋友的外套，里面是我姑姑还是谁的衬衫？这应该是我阿嬷还是谁的裤子？那你为什么当初没有选那个演员组啊？我不喜欢跟大家工作，我还是爱我们班同学，就是这个帮我剪掉好了。来不及。那你其余的时间在干嘛？我在做其他的案子。哦，赚钱啦。对，我在赚钱。跟同学在一起没钱啦。你现在是什么科系？戏剧系。跟你一样，你怎么知道我是什么科系？因为有看大学生的没？没有更帅。OK， 这个犹豫我们就避开。你担任什么样的职位？化妆执行。今天这个舒服，等一下audition穿一个好活动的，全身黑。然后这是我妈的外套。你什么科系？武大系。下半身失踪，因为刚去住朋友家，穿他睡衣睡裤。哦，抓到了。女生朋友，我母胎单身。没有。哇哦，我的帽子很可爱，落日飞车，衣服是迪卡侬，外套是就是在古着店买的。你觉得你自己是有艺术品味的人吗？我还好。我们可以看一下你的平常都使用什么赖贴图吗？这什么啊？原来如此，不是你怎么都一堆这种啊？你是古人挂的，杜甫害羞，鱼类的再见战斗，这什么？这是谁？结婚啊，结婚，露奶糕。啊，这组要多少钱？50块，比你的裙子还贵。最近刚买爱丽丝的贴图。啊，这是什么？韩国男团体 EXO。你不喜欢 Big Bang 吗？我之前喜欢 Big Bang。你知道台北有一个权志龙？有吗？有，很有名。是你吗 ？That's right， 我就是信义区的权志龙。Catch me on fire！ 可以做得出这个拽的这个样子吗？他的情绪应该是怎么样？看我，我好尴尬。这是我同学。你同学为什么有贴图？他自己做，因为他以前是学设计。飞天小女警，花花泡泡毛毛，我有故事喝酒，你跟不跟我走？喝酒吗？会进医院那一种。你去夜店是穿怎样的人？辣酷的吗？照片来一下，贴图不要看了。哦呦，为什么有人说什么好怀念没有沟的日子是什么？不要看了。是之前在那边工作，我就会记一下。你在哪边工作？在Wave。哦，你在 Wave 哦。虽然你是音乐系的，但是我们希望你可以画一个图。如果请你设计一个赖的贴图，你会想要画什么？可以画那种奇奇怪怪的吗？可以，你这么喜欢古人，你就画古人也是 OK 的。没有，你可以边画，我只是在跟你瞎哈拉而已。我画好了叫你别吵。你觉得我很吵吗？没有，不是。1、2、3。这什么？我问你，这个贴图什么时候可以用得到？还没想要找客人的时候。1、2、3。哇哦！为什么你会想要画这个？觉得就是世界需要再和平一点，多爱对方。
爱的啦。咦，哎，很可爱，哎，你会画画哎。我自己绰号是小羊，然后小羊，我每天都要喝一杯手摇。1、2、3。这是武打戏的日常，夹在这边。人生好难，抬着腿哭。你可以做出这个 pose 吗 ？Oh my god， 真的很猛哎，这跟这个贴图一样，这就是你哎。准备要去听乐团，结果你到门口的时候，发现他们 cancel 了。哦，就这样吧，我尽力了。猫咪哭哭，而且重点是，我觉得你其实画的不错。一般大家哭，不都是就啊，你这个是更痛的，笑着哭最痛。画一个跟酒有关的好了啦。字的也可以，就 only 字。only 字不行 ，only 有可以。好，谢谢。好了，是不是？很烂，超烂。1、2、3。今天吗？很烂。我看到这我不会去，哎，感觉在骗人。那你男朋友是为什么认识？我追他。哇哦！他在一起多久8、9个月这样子吧。哦，那还好啊，没有很稳定哦。画好了。好了。好。1、2、3。是不是刚刚转不过来？再一次。是的。很可爱耶。这个是猫熊好简单。这是猫咪，然后这是熊，这是狗狗，然后他们是一个酱油团子，然后就是团结力量大。就像你跟你们班上的同学一样吗？我不喜欢跟大家工作。好，谢谢。大队接力吗？要传棒。Why are you running? Why are you? 经过一整天的台大街访下来，发现同学都非常有艺术气息，不管是音乐系、戏剧系还是舞蹈系的同学。但是刚刚那个贴图你们会买吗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，也不要忘记订阅我，我是派翠克 Patrick， 我们下次见，886。我知道你这样子，蒂达罗舌头，艺术就是爆炸。讲到爱喝酒，让我猜一下你喜欢喝什么酒？调酒类的吗？调酒类型，你应该是喜欢喝 Long Island。我能力回来了，我的酒相回来了。好，祝你下午那个 audition 顺利。我也会继续看，太好笑了。哎，你看，终于有人讲出人话了。